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糖尿病又被称为不死的癌症，属于慢性代谢疾病。如今医疗技术已经有了很大的提升，但是目前而言，糖尿病仍然是无法彻底治愈的。如今我国糖尿病确诊的人数也越来越多，已经高达 1.4 亿，而且也越来越倾向于年轻化，所以关注血糖迫在眉睫。我们都知道糖尿病对于饮食是有严格要求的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可以控制血糖的食疗方法，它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延缓餐后血糖上升，尤其是高血糖人群，经常食用可以帮助你稳定血糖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小把的黑木耳。黑木耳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食用的一道食用菌，有树中之荤的美誉。黑木耳能够帮助我们滋补强壮身体，还能够帮助我们补血活血，营养价值是非常高的。我们把枸杞倒入碗中，然后加入一小勺食盐和一勺面粉，加入清水，先把木耳泡发15分钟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个紫皮洋葱，吃洋葱是可以降血糖的。首先，洋葱中含有一种物质叫做甲苯黄丁料，它具有降血糖的作用。另外，洋葱中还含有一种抗糖尿病的化合物，它可以促进胰岛素的合成。临床上的数据显示，洋葱的降糖效果非常的棒，常吃洋葱也不会引起低血糖，所以说洋葱是一种比较安全有效的降糖食品，并且洋葱可以维护心脑血管健康。洋葱是所有蔬菜当中唯一的一种含有前列腺素 A 的食物，前列腺素 A 能够扩张血管，降低血液粘稠度，因此它有降血压、降血液粘稠度、预防血栓的作用。洋葱比较刺激性，这种味道能够刺激食欲，帮助大家进行消化。此外，洋葱还含有植物杀菌素和大蒜素，大家都知道大蒜素具有很强的杀菌效果，因此常吃洋葱对于抵抗感冒病毒、预防感冒还有胃肠道的一些感染性疾病都有非常不错的效果。我们先把老的洋葱给它剥干净，然后去头去尾，洋葱我们只需要一半就够了。把洋葱切成细丝，切好把它抖散，抖散之后把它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小个的莴笋，然后用削皮刀把莴笋皮削干净。莴笋的烟酸含量比较高，它可以增强胰岛素作用，具有调节血糖水平的能力，降低糖尿病的发生。莴笋富含钾、铁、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具有促进消化、增进食欲、利尿、通乳、维持电解质平衡、降血糖、降血脂、降低胆固醇、防癌、抗癌的作用。莴笋中的梨克酸是人体内一些重要酶的成分，可以激活胰岛素，促进糖代谢，辅助降糖，对于糖尿病、老年人都很有好处。常吃莴笋是能够控制血糖的。莴笋含有的糖分较低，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以及维生素 C 以及其他的元素，能够改善便秘，提高机体的抵抗力。平时多吃莴笋还能够起到预防三高的作用，降血压。莴笋里面含有较高的钾元素，而钾元素有利于促进尿液的排放，维持体内的水平衡，对于血压能起到明显的下降作用。莴笋去皮后，我们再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新鲜的苦瓜，苦瓜具有特殊的味道，也深受大家的喜爱。苦瓜不仅口感特殊，还具有丰富的营养物质。苦瓜虽苦，但它却不会把苦味传递给其他的食物，所以它又有君子菜的雅称。它具有降低血糖、促进食欲、美容、养颜的功效。苦瓜中含有类似于胰岛素的物质多肽，食用后可使血糖有明显的降低，因此患有糖尿病或者血糖高的病人都可以多食用一些苦瓜。苦
苦瓜中的苦瓜苷和苦味素能够增进食欲、健脾、开胃，所含的生物碱物质奎宁有利尿、活血、消炎、退热、清心明目的功效。苦瓜能使摄入脂肪和多糖减少，具有很好的减肥消脂的作用。苦瓜我们只要一小节，然后用勺子把中间的苦瓜瓤给它去干净，切成薄片，装入盘中备用。这会我们的木耳也已经泡发好了，现在把木耳清洗干净，加入适量的淀粉，可以帮助去除木耳表层的杂质和细菌。黑木耳也有肠道夫的美誉，这是因为对于那些患有便秘的人来说，适当的吃一些黑木耳可以帮助我们调节这种疾病。因为黑木耳中的膳食纤维含量比较多，而膳食纤维进入肠道中可以帮助我们促进肠道蠕动，有一定的润肠通便的效果。黑木耳还可以防止心脑血管疾病，因为黑木耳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K 以及钙质等相关营养素，这些物质进入我们血液中能有非常好的效果，帮助我们抑制血液凝块，从而帮助我们降心脑血管疾病所产生的概率。另外，常吃黑木耳还可以帮助我们延缓衰老，因为黑木耳当中含有丰富的铁元素，铁元素进入我们体内能够帮助我们补血，我们气血充足的时候就有利于我们的肌肤进行健康的生长。我们把黑木耳清洗干净之后再把它切成小块，接下来我们锅中烧一些开水，先把木耳倒进来焯烫两分钟，两分钟后再把莴笋和苦瓜也倒进来，大约焯烫一分钟左右，这样可以去除食材里面的秋水仙碱含量，也可以增加食材的口感。焯好之后我们用漏勺给它控水捞出，接下来炒锅中烧热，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先把洋葱倒进来，把洋葱的香味给它炒出来，洋葱的香味炒出来后把其他的食材也倒进来，继续用大火给它爆炒，大约翻炒两分钟左右，碗里面加入少许的食用盐和少许的生抽，给它简单的调一下味，再把食盐炒至融化就可以出锅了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下方留言加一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这道菜吃起来非常的清淡可口，也非常的好吃，并营养丰富，不但不会升血糖，还会帮助我们控制餐后血糖。糖尿病人经常吃这道菜，对于餐后血糖的控制非常的好。这道菜建议糖尿病人最好放在晚上作为代餐来食用，这样减少主食的摄入量，如果可以的话尽量不要吃主食。如果是糖尿病初期的朋友，经常吃这道菜对于糖尿病血糖的控制是非常有效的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